古人水镜先生有云：“卧龙凤雏，得一便可安天下。”只有卧龙凤雏，二人得一便可安天下。那上期视频学长给大家盘点了一下，在二手车市场里面哪些车的发动机可以说是工业垃圾。那既然我们聊到了卧龙，怎么能不聊一聊凤雏呢？其实汽车的发动机跟自动变速箱比起来，技术含量跟制造难度是比不上自动变速箱的。这个世界上能自己独立制造发动机的汽车品牌有很多，但是呢，能够真正自己独立制造自动变速箱的车企可以说是屈指可数。在二手车市场里面，不靠谱的变速箱可以说是比比皆是，绝对要比发动机更值得聊。那这期视频学长应各位兄弟们的要求，给大家总结出了二手车市场里面有哪些故障率高、使用体验差的变速箱。那兄弟们记得一定要先收藏起来，以后买二手车的时候一定要记得避坑。那你一提到不靠谱的变速箱，大家第一时间想到的是哪款可以打在弹幕里面？我能想到现在肯定满屏幕刷的都是通用的 6AT， 包括日产的 CVT 这两款。那这两款变速箱，学长以后再详细跟大家聊一聊。今天这期视频一共有10款变速箱光荣上榜。那学长按照不靠谱的指数，从第10名到第1名，一个一个来跟大家聊一聊。那这期视频的观点相对来说会比较的主观，那毕竟我也没有全网收集样本来专门统计这些变速箱的一个故障率。那这个排名是我根据从业经验，还有咨询身边很多的维修技师得出来的一个结论，仅代表个人观点。各位键盘侠，你要是不认可，我们可以在评论区一起交流讨论。那别因为这期视频影响了你卖二手车，你就人身攻击我啊！那毕竟学长自己也有二手车的业务，那把这些都曝光出来，对我自己能有什么好处呢？我只是希望各位买二手车的兄弟们能够买到质量靠谱的二手车。第10名，采 F9AT 变速箱。采埃孚的这款9AT 变速箱上榜，大家有没有感觉到特别的意外？那明明采埃孚是全球著名的自动变速箱生产企业，它生产的变速箱怎么可能会有问题呢？那采埃孚的变速箱很厉害，这点没有毛病。但是呢，这仅限于它给纵置发动机平台生产的变速箱，比如说是宝马的6AT，还有8AT 变速箱。但是呢，给横置平台搭载的变速箱跟给这个纵置平台的变速箱结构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款9AT 是采埃孚跟路虎、本田、克莱斯勒联合开发的，是全球的首款横置9AT 变速箱。但是采埃孚研究纵置的 AT 变速箱可以说是绝对的王者，连爱信跟派沃泰都不敢说自己比采埃孚更加厉害。但是要是论横置 AT 变速箱的研发水平，采埃孚最多就算是一个青铜。这款9AT 变速箱自从上市以来，可以说是故障频发，最明显的一个症状就是行驶的时候变速箱的顿挫明显，挂不上档，而且抖动严重。那另外呢，这款变速箱的齿比设计非常的不合理，齿比范围高达了9.81比1。那可能大家对于这个数据没有什么概念，我们对比一下通用的9AT，你就会发现通用的9AT齿比是7.56比1。那这么一比，是不是差距就非常明显了？当然了，采埃孚在设计之初的想法固然是好的，更宽泛的齿比可以让高速巡航时的发动机转速更低，也就可以做到更省油。但是呢，这个9档的齿比设计真的是太小了，很多时候车速都120了，还挂不上9档。本来的设计之初是为了省油，但是呢，不但不省油，反而牺牲了日常行驶的平顺性。那这款变速箱也是荣登了2015年的315晚会，各种故障可以说是一大堆，搭载的品牌有路虎、吉普、本田跟讴歌这几个。如果你看到这几个品牌的车还是9AT 变速箱，那大概率搭载的就是这款变速箱了。那不过呢，采埃孚的9AT 在19年以后有所改进，比之前的质量是要好一些的。第9名，吉利 DSi 6AT 变速箱。提起这款变速箱，大家可能会感觉有点陌生，因为这款变速箱早就被淘汰了，现在已经没有搭载这款变速箱的新车。但是搭载这款 DSi 6AT 变速箱的车，在二手车市场里面还有很多，一不小心就会踩坑。那早在2009年的时候，吉利收购了一家澳大利亚专业生产自动变速箱的公司 DSi， 于是呢，这个饱受诟病的 6AT 也就从此诞生了。那这款 DSi 的 6AT 变速箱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换挡的冲击很大，抖动严重，升档的时候有延迟，而且呢，传动效率非常低，油耗很大。那这款变速箱被大量搭载在18年之前生产的吉利车里面，像是老款的博越还有博瑞用的都是这款变速箱。那18年之后，这款 DSi 的 6AT 变速箱全面被吉利全新研发的7速湿式双离合所取代，就此永远的退出了历史舞台。第8名，日产 CVT 变速箱。日产的 CVT 变速箱不可靠，几乎是业内的共识。现在新的日产车 CVT 故障率有所降低，但是从车质网变速箱的投诉量来看，近几年日产 CVT 的投诉量还是经常能够挤进前几名。要说日产这个 CVT 变速箱最不可靠的，还是12年到17年生产的那批。最早的日产 CVT 因为有很多部件都是进口件，质量反而要比后面生产的更好一些。那这个年份的日产 CVT 公里数上来以后，大量出现变速箱异常抖动、异响、加速无力、阀体磨损，甚至钢带断裂。
那日产的 CVT 变速箱除了故障率高以外呢，还普遍存在低温保护。在寒冷地区，变速箱油的油温没有达到工作温度，不管你再怎么深踩油门，变速箱都无法正常的升档。第7名，现代7速干式双离合变速箱。其实现代集团的变速箱是非常不错的，现代也是为数不多能够自主研发生产 AT 变速箱、CVT 变速箱跟双离合变速箱的车企。尤其是现代的这个 AT 变速箱，品质丝毫不逊于爱信。虽然现在的变速箱总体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但是呢，这个7速干式双离合绝对是一个例外。这款7速干式双离合跟早些年的大众 DQ200通病是差不多的，就是公里数大了以后起步会有顿挫、抖动，这个就是干式双离合先天设计缺陷导致的。干式双离合变速箱因为离合器片没有变速箱油的冷却跟保护，所以磨损会更快，也更金贵一些。干式双离合特别怕频繁的走停停跟堵车的路况，还有就是经常需要上下坡的山路。大家都知道以前的大众干式双离合不可靠，但是呢，很多人都不知道现代跟起亚的干式双离合质量甚至于还不如早年的大众，就是因为销量没有大众那么多，所以知道的人少而已。现在的新车很多都已经陆陆续续不用这款干式双离合了，像是15万以上的现代车基本上都配备了 8AT 变速箱，10到15万的车配的是 6AT，10万以内的车配 CVT。我知道兄弟们都看不上韩系车，实际上韩系车这几年在国内市场明显是有重视的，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扣一个1，想看的人多了，学长后面专门出一期视频聊一聊韩系车。第6名，大众 DQ2007速干式双离合变速箱。大众的这个 DQ200，我想大家应该已经非常熟悉了，有什么通病该怎么维修大家都懂。那学长今天就不详细聊它的通病跟维修案例了，不过学长要回答一下很多兄弟们的一个疑问。既然大众的这款7式干式双离合这么的不靠谱，那现在的这些大众新车，比如说 1.4T 还有最新的 1.5T 的车还能不能买？那跟以前相比，大众现在的干式双离合有没有提升？那学长的答案是能买。以前大众的干式双离合最大的问题主要是离合器的耐用性跟散热得不到保障，所以的话公里数大了以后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那因为干式双离合大量投入民用车是大众最先开始推广的，在09年的时候大众就推出了第1代，那13年的时候进行了升级，变成了第2代，15年继续升级到了第3代，19年以后升级到了第4代。我们现在能买到的 DQ200的新车是大众的第4代产品，质量还是比较稳定的。跟前2代的干式双离合相比呢，离合器因为当时的材料不过关，再加上机电单元的质量也不好，这俩加起来直接把大众的这款干式双离合干上了2013年的315晚会。但是自从15年之后，第3代开始，大众可以说是痛定思痛，重新设计了变速箱，离合器也更换了更加耐高温的材质。15年以后的大众干式双离合变速箱就非常稳定了。所以如果你要买 1.4T 的大众，最好就是买16款以后的车，这样就可以完美避开1代跟2代的 DQ200了。第5名，邦奇 CVT 变速箱。这款 CVT 变速箱也是一个上古产品，质量可以说比日产的 CVT 变速箱还要差。邦奇是一家比利时的公司，在南京有一个代工厂，在我们的圈内一般都叫做南京邦奇。那这款 CVT 变速箱主要是给廉价车搭载的，用料跟设计可以说是非常的差。早年的大部分国产车只要是 CVT 变速箱，大概率搭载的就是这台邦奇的 CVT。那国产车质量差，国产车不如合资，直到现在还是很多人的固有印象。这群人大概率都是被这台 CVT 变速箱伤到过的。那大家如果想买早年的国产车，学长非常建议买手动挡的就可以了。如果你要买车龄大的二手车，我个人建议还是首选合资车。第4名，上汽6速湿式双离合变速箱。又是一个国产品牌上榜了，有谁还说学长只说合资不说国产的？那上汽这台变速箱可以说是史上最差的湿式双离合变速箱了，荣登过2020年的315晚会。那这款变速箱有很多出问题，都是5万公里以内出的问题，问题更是五花八门。可以说自动变速箱有的问题，你在这款变速箱上面都能见到。搭载这款变速箱的车型不光是名爵跟荣威，上汽还对外出售过这款变速箱，像是宝骏、江铃福特、长风猎豹还有众泰这哥几个就被上汽这个老大哥坑得很惨。OK， 下面就是重头戏了，学长接下来公布最垃圾变速箱排行榜的 TOP 3，大家猜猜都有哪几款变速箱？第3名，通用初代 G2代 6AT 变速箱。荣登第3名的就是这款通用大名鼎鼎的横置 6AT 变速箱，有着金属搅拌器的美誉。这款变速箱的离合器波形片原厂强度非常差，随着使用年限的增加，这些波形片断裂的概率很大。那除了这个以外呢，通用的前2代横置 6AT 变速箱还普遍存在阀体过度磨损、机电单元故障、变矩器锁止故障等一系列的通病。那美系车在很多人眼里质量差，有很大的原因就是拜这个通用的 6AT 所赐。
不过呢，在2018年的时候，通用对于这个横置 6AT 升级到了第3代产品，质量要比前2代提升很多。那如果你在二手车市场里面看到通用的车有自动启停功能，那这台车大概率就搭载的是第3代的 6AT， 还是比较值得买的。第2名，圣锐8 2T 变速箱。这款变速箱可能很多兄弟们都没有听说过，这款变速箱是国内的首款自主研发的 8AT， 曾经广泛搭载在陆风、众泰、北汽幻速、力帆还有捷途这些品牌的车里面。大家发现没有，一般搭载圣锐 8AT 的都是国产的2、3线车厂，国内的1线车厂用的 8AT 基本上都是爱信的，这些2、3线车厂车卖的很便宜，所以变速箱的采购成本也压得很低很低，不可能给你搭载爱信的变速箱。这个圣锐 8AT 一时间拯救了很多像众泰、陆风这种车厂，毕竟在很多年前 8AT 这个金字招牌还是非常有吸引力的。但是呢，消费者不知道的是，这款圣锐的 8AT 是国内可以说是质量最差的 8AT 变速箱了，漏油、抖动、异响、阀体故障等等一系列的问题，直接送走了陆风跟众泰。那从此呢，平民的路虎梦跟保时捷梦也就此破碎了。第1名，福特6速干式双离合变速箱。荣登最差变速箱排行榜第1名的就是福特的这款6速干式双离合变速箱。这款变速箱曾经以一己之力，直接将福克斯这款曾经的现象级明星车型，直接打入了万劫不复的深渊。随后的全系3缸又在奄奄一息的福克斯身上狠狠地踩了一脚，直接宣布了福克斯的死亡。那如果跟大众的干式双离合相比的话，福特的这款双离合变速箱连早期的大众都比不过。那至于这款变速箱有多差，学长真的已经不想再描述了。这世间所有的贬义词，这款变速箱都配得上，能直接登顶学长心中不可靠变速箱的 Top 1，那绝对不是盖的。兄弟们，如果你想买25的福克斯，建议最好买手动挡的，或者说早期的4AT， 或者说是6AT 变速箱的。只要是看见搭载双离合的福特，看见了能避多远就避多远。关于不可靠的变速箱，学长几乎已经全部列举出来了。如果还有什么遗漏，大家可以一起在评论区交流讨论。作为一个有二手车业务的人，能出这期视频，足够的良心了吧？对不对得起你们手里的一个免费一键3连呢？这里是超音速，一档隔壁王奶奶都能看懂的汽车节目，我是吉姆学长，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